就是民进党的赖清德，其实也不是只有赖清德啦，民进党永远都是双标政党啊。选前怎么样讲的，说什么没有问题，我选上我去立法院报告哈，给你问啊，你有什么问题问我直接回答。选后呢，哇，怎么样躲起来了，不一样了，讲的都是另外不同的事情了哈。赖世宝就说了，他们会要求新任的总统国情报告，并且接受朝野各党联合的质询，实问实答，建立总统备询的宪政惯例。罗志强说，那个赖清德选前你就有承诺要到立法院报告啊，那我们蓝营主张国情报告要常态化，1年1次或是2次，重点是要贯彻责任政治。谁叫你选上总统了，不是吗？但是这个时候怎么样？柯总召就来了，柯总召就说只能够报告了哈，不能够即问即答了，不然会有违宪的疑虑啊。但是这个即问即答，当时是你们赖清德自己说有问题给你问，我回答，不是这样吗？就是现在柯总召就说不是这样子了哈，所以你看民进党真的是很双标哎，曾经说询答才有意义的是你们家的自己人不是吗？又双标了哈。那现在到底赖清德会是找谁来当他的新阁揆来组这个新内阁呢？那天我跟这个洪薇姐在节目上面聊了很久，真的是想破头，很难帮她想到人选哈。结果现在传出有可能是前文化部长郑丽君，为什么呢？这个是恰吉讲的啦。王世坚说，因为他在选战当中是为赖清德主持，还有筹组政策规划小组的，同时他当时也帮他领表选总统，而且他选这个民进党主席的时候，也是请郑丽君去帮他领表的，所以看起来这个郑丽君的机会蛮高，因为毕竟赖清德不是要他们家立委什么多读书少应酬吗？那如果这个条件要用在内阁的话，多读书少应酬，真是没几个人，那可能真的就是郑丽君了。这样子看起来机会很大哦。好，这个民进党双标又来了哈，所以到底赖清德到底会不会去立法院里面？来给这个在野党的立委们好好的即问即答，我们接着看下去，看他会不会做到自己的承诺，还是他又可以装没事哈。另外再来，这个是《镜周刊》发的新闻哈，也是很厉害呢，独家说中国借选土瓦鲁，中国是不是有这么的？蛮没事做的是吗？一天到晚去借选别人，最近借选，前一阵子借选台湾，现在又借选土瓦鲁，说用银弹带风向，这个是450元惊人的利诱性内容曝光。450元是用什么币来算？不晓得。大家看一下，他说中国环球电视寄给当地媒体人士，明确表达希望寻求一位土瓦鲁国家广播公司的高层，只要撰文800个字的评论，焦点在土瓦鲁国会将跟台湾断交的不实消息上，就只需要450块钱。但是土瓦鲁的媒体愿意接受，寻求一位土瓦鲁国家广播公司的高层，撰文800字的评论，焦点在这是怎样贴到2次贴到2次只要450块钱。但是土瓦鲁的媒体接受，意思是好，我帮大家这个想办法简化一下，就是说中国想要跟这个土瓦鲁的媒体接触，说你们只要写一个800字的评论，我就给你450块钱。好便宜哟！如果是台币，还是人民币，还是美金，不晓得哦。但是说这个什么，既然说是惊人的利用，那好吧，我们姑且用比较高的，用美金好了。所以是中国现在借选土瓦鲁，然后让土瓦鲁的这个比较不跟台湾比较不好的这个候选人让他当选了，然后接下来就有可能跟台湾断交，所以是这样的吗？所以中国大陆又去借选土瓦鲁了吗？不晓得。好，这个淡江大学的这个教授李大中说，除了土瓦鲁，因为土瓦鲁现在就已经传出，他现在就可能下一个就是断交的，就是土瓦鲁嘛，中美洲的瓜地马拉也有可能成为下一个断交国。好险我去过瓜地马拉了，不然以后真的这辈子就没机会去了。到底还要再断多少国家啊？这个是台湾是这
我们中华民国的邦交国就在蔡英文跟赖清德的手上，就通通跟我们 say goodbye 了嘛？这也太令人觉得难过了。而且呢，大家可以看到，这国际上重要的大事啊，就是美国的国家安全顾问苏利文跟大陆的外交部长王毅不但见面2天，谈了超过12个小时。这12个小时里面到底谈些什么东西？我看大概有2/3的时间都在谈台湾吧。美国重申一中政策，还有对中政策不变。意思就是说，想要台独不可能啦，美国不会支持你的哈。看来已经跟这个王毅有过这个一定的共识了。而且接下来呢，拜登跟习近平还有可能这个通话，目前还在安排当中。所以看起来美中关系逐渐变好。那这时候台湾的角色会是如何？哇哦，这可能就会比较麻烦一点了哈。那现在呢，刚刚提到就是新的国会嘛，在野党人数多嘛，所以就要求总统当选人赖清德说，你到时候要到立法院国情报告，而且你自己说过要即问即答，但是民进党现在说是违宪哦，蓝军当然炮轰啦，说你当时民进党曾经要求马英九总统到立法院里面来，被你即问即答哈。但是现在呢，赖清德要到立法院，你却说没塞哈，这个是违宪的。那你们到底在怕什么呢？新国会在野党要求总统当选人赖清德就任后要到立院国情报告，还要即问即答，但民进党却说这样违宪，只能报告，不能即问即答。宪法到相关法律的规定就没有即问即答。为什么马英九当总统的时候，柯建铭总召就要求要即问即答，摆明了阻挡赖清德来立法院？赖清德是少数的总统，要谦虚一点。其实宪法增修条款，它就是沿用过去的国代表，你现在可以改成一个人讲完他就回答，这不会违宪。过去蔡总统曾神隐745天未开记者会，外界对国政有疑虑也不得解。蓝军炮轰总统大选，蓝白总统候选人都承诺未来要到立院国情报告，凭什么当选总统的赖清德却不敢来报告，受国会监督？赖清德不管担任台南市长或者行政院长，他都有丰富的接受质询、一问一答的经验啊。柯建铭、柯总召到底在帮赖清德挡什么、担心什么呢？清德身为新任的总统，我相信他也一定要有这样的高度，能够来立法院接受国情咨文，这才是对于人民的尊重以及对于民主的重视。呼吁民进党团不要无限的杯葛，现在真的应该是要创下新的宪政惯例，立下一个民主的典范。而新任立委2月1号就职，这次依法有5个当选人，原公职职缺需要补选，包含台中及宜兰2席议员、苗栗市长、云林虎尾镇长、台东大武乡长3位地方首长。这个也对国民党来讲是相当重要的，我们当然就全力以赴，争取完全的胜利。国民党重返国会最大党，要在国会做出新改革，改变8年贪腐风气，还将持续拼，在2024补选延长赛中延续气势。记者于胜行、李雪台北报道。那这个新国会2月1号上任之后，到底总统当选人赖清德会不会去立法院国情报告呢？这个立委王定宇就说了，如果是以即问即答的方式是不合乎法律的，所以反呛在野党不要在国会里面为所欲为。那另外是这个新科的立委当选人罗廷伟小罗就提醒了，说赖清德其实你只有40%的支持度，应该要受到立法院更严厉的监督才对啊。觉得法律规定该怎么办就怎么办哈。赖清德也不排斥到国会进行国情报告，但是目前我们宪法到相关法律的规定就没有即问即答这样的事情。那未来的中国国民党只因为是国会最大党，那做出所有的要求都无视法律规定的话，我想人民应该要思考，是不是要后悔给国民党这些选票，让它变成一个为所欲为的政党。所以未来的总统当选人到国会进行国情报告，只要依据法律，我们不排斥也不反对，相信赖清德也愿意啊。但是如果要做出宪法规定之外的要求，只因为你好大，大家就要听你的哈。任何要求还是基于宪法跟法律比较好。
那人民的感受，人民会对这个做出裁判。民进党选前跟我们说三民嗨谁，选后跟我们张安拍谁，2套标准我没办法接受。选前告诉我们总统到立法院即问即答，并且对于有一些政策上的国政，我们能够透过即问即答，受到总统能够这样子的一个即问即答，我们才可以有效的监督，并且要求总统赋予相关的政治责任，我们才可以让我们的国家更加正常运作。而如今，现在民进党告诉我们没有必要。我想，民进党所有的施政，这8年来并不是比较好，而获得了连任多数选票，只是因为获得了40%的民进党选票所投出来的总统，应该要备受更加严厉的立法院监督。民进党应该面对这样子多数民意的一个相关权利，让我们能够即问即答，才能够让整个立法院相关的职权能够更加的透明，甚至有力的监督，这是全民的共识。好，来关心2024这个总统大选之后，中国大陆就频频的进行军事演练。那我们的外交部在27号也发布消息了，说这2天，我军侦获了33架次解放军的军机，其中有13架越过了海峡中线。只有13架这不是很正常的事情，他们常常就已经没有中线了嘛另外还有6艘军舰在台海周边活动，但是这同一时间呢，美中双方是在台湾大选之后进行了首次的一个高层会谈。哇，据说这个高层会谈谈了2天，而且谈了12个小时。大陆外交部长王毅以及美国国安顾问苏利文26号到27号在曼谷举行双边会晤，也是台湾大选后美中高层首次会谈。台湾问题是中国内政，台湾地区选举改变不了台湾是中国一部分的基本事实。台海和平稳定的最大风险是台独。中美关系的最大挑战也是台独，而台海问题依然是美中关系的重中之重。王毅认为，两岸和平以及美中关系最大风险就是台独。苏利文重申美方坚持一中政策，并且再次表态不支持台湾独立。他也告诉王毅，不希望美中关系演变成冲突对抗。两人会面超过12小时，内容包括以哈冲突、红海动荡、北韩频繁的军事威胁以及南海等问题。美方希望中国大陆能在这些冲突中扮演调停者的角色，发挥影响力。2023年11月的习拜会，双方承诺维持战略沟通管道。白宫证实，美中双方正排定拜登和习近平进行通话，不过时间还未敲定。看来美中关系有意降温，但最终还是要取决台海问题。记者综合报道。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我吃了2-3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菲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菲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